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影子。然后这次我要看的视频是那个木木推荐给我的。然后这个是文心一飘里在演唱会上，16年8月14号应该是演唱会上的一个 solo，叫不要忘记你骑马哟，是这首歌吗？我也不知道。然后这是他的自己的 solo 吗？还是说他翻唱的？应该是他自己的 solo 吧。然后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一下，3、2、1，Go。Go。翻拍，哦，之前是一个小短片。啊，我知道这首歌，他翻唱的。自己加的 rap 吗？刚那句是谁唱的？原来歌里边的吗？面向这边，扭过来，扭，扭。又开始了，撩了，又开始，哎呦，天，马赛克，马赛克，怎么回事？哇，文心一！哎，真的每次不跳点舞，撩点人，真的不舒服了。这旁边应该是制作这个视频的人，把旁边木木其他东西给马赛克了吗？还是说咋回事？哎呀耶，鼓掌！下去了耶，保持这个姿势下去了。下面的粉丝，我很漂亮，我很漂亮。然后我感觉星星就是每次不散发一点那种酷狗的那种魅力，就不会罢休的那种。你看前面，你可能就觉得啊，就是平平凡凡翻唱一首歌，到后面就开始加了自己的 rap，再到后面就开始了自己的一个 solo。妈呀，我都觉得你准备的真的很充分。天，然后对，然后我在想说什么。然后谢谢这位木木的安利，然后非常感谢这位木木的安利，然后你的文漂力很棒哦，估计你也是被他们这种一场一场翻拍给撩的
收不住，对吧？然后就入了坑，对吗？然后非常感谢你的安利，因为这肯定也都是你们很喜欢的视频，对吧？然后看得也很开心，非常感谢你们的安利，然后谢谢你们的收看，希望视频小可爱可以点。